新比赛。Hello，各位亲爱的观众老 M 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直播比赛解说。来看一下2017年国际邀请赛 TI7 的中国区域选赛的比赛，一 home 对战 IGV 的比赛，也是征求了一下这个直播间观众的意见啊，大家也是比较想要去看这场比赛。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一个。来看一下这场比赛双方的一个班选啊。这场比赛一 home 这场比赛高音上来是搬掉了船长沙王，一抢的是一个小强。这场比赛双方没有去搬这个发条啊。反正现在发条和小强这两个英雄在别的赛区不知道，中国赛区基本上是非搬即选。IGV 还是迷信，继续迷信这个暗影萨满。不过这还真不一定是迷信，最近暗影萨满这个英雄的胜率确实高的吓人。看看叶后面的第二手，第二手我估计叶后面的三四手搬人要搬一个发条。IGV 这场比赛还是拿了剑圣这个点，上一场比赛 IGV 的这个剑圣发挥的也是非常的出色啊。拒绝者这个剑圣从头到尾是把这个比赛给 carry 住了，而且最后还抢到了这个飞机的一个圣剑，由叶后面这边第二手拿戴泽了。eHome 现在还是外队的一个 BP， 那么在这场比赛之前，eHome 刚刚跟 FTDA 打了一场比赛，那场比赛的阵容也比较有意思，中单的女王，一号位老虎，三号位的一个小黑，然后五号位外队的一个神域，最后一个英雄是个谁来着？是个沙王还是个小强？我忘了，是一个三远程大哥的物理大哥的这么一个战术体系，不过当时他们对手也确实弱了一点 ，FTDA。面对这个一号，我们当时那套体系是直接被打崩了，好像是个沙王是吧？这场比赛的搬选方面 ，IGV 选择是搬掉了一个神灵，是不是要考虑再搬一手 TB 啊？对方戴泽这个英雄现在配的话，应该也就是剩下配一个 TB 还比较不错。eHome 并没有现在去搬掉斧王的一个打算 ，IGV 现在还是可以有拿斧王的一个空间。斧王和发条这两个英雄现在都还是可以有拿的这个空间的。IGV 没有选择去搬掉 TB， 搬掉的是一个钢背兽。那这样的话 ，eHome 是不是要考虑去搬掉一个斧王？搬一个斧王拿一个 TB 是可以这么打的。有观众问 eHome 现在怎么样才能出线啊？后边的比赛都赢呗，很简单的方法，后边的比赛都赢了就行。给大家说一下现在的这个积分情况吧。说一下积分情况，目前老干爹的积分是4胜2负 ，IGV 的战绩也是4胜2负。老干爹和 IGV 现在两个队伍的成绩是最好的。CDEC。eHome 和 eHomeK 这三支队伍，包括 FTDA 和老飞扬，还有 VG， 目前的成绩都是3胜3负。Team Max 和 VG 勾这两支队伍现在是2胜4负，所以现在最有希望能够拿到这个第一的，应该是老干爹和 IGV 这两支队伍。这两支队伍其中一个应该是可以直接拿到第一名，晋级到这个。直接晋级线下赛。然后 eHome 现在的一个晋级情况还算是比较乐观吧，应该说，因为他这个一共要淘汰5支队伍，你的战绩只要保证就是胜多负少，你就基本上可以确保你自己一定能晋级，这个基本上是一定的，因为这个一共10支队伍淘汰一半嘛，对吧？然后就是可能同分的时候要考虑一下胜负关系。然后 eHome 这支队伍很多人关心，就是接下来他们的比赛，像这场比赛 eHome 打 IGV 基本上算是一个没什么太多把握的一个比赛。后面 eHome 的比赛还有一场是打老飞扬，还有一场是打 VG， 这样的话他们的比赛就打完了，就这场是打这个 IGV， 然后一场老飞扬，一场 VG， 好像就没了吧。就6场了，这现在是6场9场，对，没错，就没有了。这个对手里面打 VG， 我觉得应该是比较稳，
打 IGV 不太稳，打老飞扬的话应该是6-4开吧，胜率应该是比较高。因为我们选择是在第三手拿出了一个白牛，这个外队的 BP 还是这么的。以后我们在第四手搬了一个兽王，搬掉了一个无数魔免控。IGV 的三四手拿出了 Dogfight 的土猫和一个三后卫的黑弦，土猫黑弦加上萨满剑圣。这 IGV 感觉最后一手要拿死问。以后我们最后一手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要考虑搬掉死问这个点。IGV 选择在最后一手搬掉了一个亚龙，EHOME 应该最后一手搬一个死问。最近巨野者也是打过几场死问，然后我们看一下就是最有可能拿冠军的队伍吧。现在拿冠军最有可能的应该就是老干爹和 IGV 这两支队伍。老干爹剩下的对手是一个是打这个。老干爹要打一场 FTDA， 这个基本上手拿把钻的可以打赢。然后老干爹要打一场 IGV， 这个还真没谱。然后老干爹打一场老飞扬，估计应该也问题不大。IGV 剩下的对手呢，这场比赛是打 EHOME， 然后还有一场是打，就是老干爹。实际上 IGV 和老干爹那场比赛可以看作是这两支队伍谁拿冠军的一个生死局。因为这两支队伍打完这场是一定会有一个队伍落到三败的。最后一手 EHOME 没有搬死问，搬掉了一个丽娜，选择是拿出了一个女王。EHOME 这场比赛这个阵容拿得好稳啊，这还真的有点不太像是外队的这个搬选风格。这样应该是 CTY 的女王 ，CTY 的女王，然后让老七去打一个一号位的巨魔。我怎么感觉 CTY 去打巨魔比较稳呢？这场比赛。IGV 最后一手拿死问吧，这么好的机会不拿吗？没有拿死问，选择是给 Skada 拿了一个龙骑。巨野者接着让巨野者去打剑圣，感觉巨野者的这个剑圣之前这场比赛的这个。效果不错，果然还是打 CTY 的女王。但是龙骑这个英雄中路打女王 ，IGV 这场比赛又是拿出了一个之前我们见过的这个强推的这个体系。今天是哪场比赛来着？有这个强推龙骑加小歪加剑圣的这个强行推进的一个体系。对手同样也是拿了女王这个点，那么一样是在守高能力上有所欠缺，情况很类似。EHOME 这场比赛这个阵容也没什么守高能力，缺少 AOE， 缺少这种团控。老干爹打 VG Go 那场，对，老干爹那场比赛是拿出了这样的一个，对 ，Maybe 的东西，我想起来了，观众这么一提醒，我就想起来了，跟这场比赛情况非常的类似。双方的英雄方面，那场比赛感觉这个 VG Girl 守高地的能力比这场比赛以后嘛还稍强一点。那场比赛好歹有个血魔能铺一个血之祭祀，像这场比赛以后嘛这个阵容真的就近乎是一个零 AOE， 就女王一个人，其他人的 AOE， 小强的这个穿刺不能算成是一个 AOE， 距离太近，而且伤害也太低。但其实现在就是这个分组，现在谁拿第一啊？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情况 ，VG 老飞扬、FTDA、EHOME K、EHOME 和 CDC 这些队伍全是三胜三负，而这个排名前二的队伍也不过就只有四胜两负。然后对这两支队伍还有一个生死局，是一定要有一个队伍进到三负的。所以现在没有任何一个队伍敢100%说自己在拿到这个第一名上面具有绝对的优势。
就是现在老肥羊和老干爹和 IGV 这两支队伍，其中只要有一，就是他们两个人的生死局获胜的一方，是最有可能拿到第一的。这个小歪这个攻击力啊，这个没有圆盾的白牛真的是扛不住。CTY 的女王，CTY 的女王刚一开始站到这个中路这个位置是什么意思呢？眼位方面，刚一开始的时候，IGV 是占据了一个比较明显的优势，肩上手里边一个正补，小歪手里一个正补。吃符方面，两边也没有什么出现什么太多的一个意外。Scar 的这个龙骑出门是两颗吃树，一个穷鬼盾，然后运了一个大药吧，估计是运了一个补刀斧。直接运补刀斧，在初期出穷鬼盾的情况下，靠吃符带补刀斧，这个是想要去，硬去拼自己的这个瓶子。但是这么出的话，是很有可能会被这个对方的白牛给怼得很难受的。因为这个补刀，这口火，第一口火没有去补到兵，那这个龙骑前期没有回蓝手段。前期龙骑大概可以在自己拿到瓶子之前，在没有，不考虑任何补给的情况下，在拿到瓶子之前，一般是可以喷出三口火。这三口火能喷出多大的效果来？这个是决定你这个龙骑的瓶子什么时候能出的一个最关键的点。CTY 这个女王这场比赛这个日子比较好过呀。上路这里到了这个树林里边，过来欺负一波 face 边的小强。给捆住，剑圣开转，白牛给冲，想 TP 走。白牛这个地方冲了一下，对方的人想要去打断一下对方给自己的这个控制技，但是呢，在过来的时候，自己队友已经死了。face 边这边没办法，前期还是那句话，就是在打这个小打有小歪的队伍的时候，你一定要么就跟他刚三，你要么就干脆放空，千万千万千万不要放一个人在这条路上，放一个人在这条路上就是谁来谁死。这是一定的。Scar 这个龙骑这段时间是运了一个大药过来，运了一个大药，把自己这个状态保持一下，然后通过自己的火也是把经济现在补到了380多的一个存款。你看又拉住了，又拉住了。土猫直接滚过来以后，白牛这里冲一手，直接过来吃一个神符，但是并没有选择冲走。中路的补刀方面，现在这个女王 CY 这个女王这场比赛感觉好拼啊。小歪没有，不对啊，这个小歪没有蓝了呀，你这追着有什么意义吗？小歪没有蓝，这波其实追着意义不是特别的大。这里直接选择是一张 TP 黑钱，只能是眼看着对面回家。外队这波不算亏，因为一个 TP 差不多正好一个赏金神符钱，他还能再吃一波经验。CDY 在这个中路的补刀方面压制，补刀的压制做得不太好，血量上呢一直是在形成一个压制。中路龙骑这也是把自己的大药吃了，勾兵啊，吃大药然后勾兵，因为现在他的自己身上的这个钱已经快差不多购买瓶子了。下路绝绝者到现在为止，这个正反补还是比较高。对方的这个上路现在，由于小歪是由于对方是一直两个人过来，所以这里进行了一个换路以后，小歪也是来到了下路，跟这个土猫加上剑圣。
小 Y 这个英雄前期打对方落单的人实在是太强，CDY 直接过来强行去抢符，结果这个符刷下路了，两个人勾心斗角了半天，结果符没刷着，再给上一个毒镖，再接着往那直接这波可以杀，这波可以杀了。白牛冲上来以后，白牛可以扛塔，白牛这个英雄初期的体格是最好的英雄之一。那么与此同时，上路的这个 face 边在下路啊，不是上路 face 边在下路，又是被对方的这个小 Y 的一波钢三直接带走，没办法，这个就属于是。小 Y 这个英雄面对你落单的英雄，配上自己的优势路大哥是一个剑圣的情况下，你根本就站不住。但是反过来说，小 Y 这个英雄有一个天敌，有一个巨大的天敌，就是赏金。如果在这个小 Y 你的对面有一个赏金这个英雄的话，就是我假装线上是一个人跟你打，然后呢，我的小 Y 隐身过来，小 Y 是可以非常轻松的被对方的赏金单杀的，你想不死都难。就赏金一级带一个毒球，可以把这个暗影萨满妥妥的追到死，非常非常容易追死。这个英雄是，但是现在这个赏金这个英雄大家很少去拿出来。我估计可能是很多职业战队现在没有来得及去把这个英雄想起来，并且开发出来一个适当的一个体系。看一下外队这个戴泽，也给上一个毒镖。白牛这里选择是冲一下，撞，再加上一个双叉。其实这个位置已经打得很漂亮了，但还是杀不掉。这个嘎这儿的白牛也要死。这两个离子盾烫掉血的这个速度确实是有点快。哎，这波小强也是有点，这个小强还好，手里还有一个穿刺。这个给上一个穿刺以后，人头哦没有让。face 边这里是自己一个平 A 把人头拿到手了，没有让给巨魔。来看一下现在6分钟双方的一个经济情况。目前双方大一号位的经济，剑圣是拿到了快3000，老鸡的巨魔现在只有2400不到。S A 能不能有赏金同样的作用？S A 跟赏金的区别是爆发低，就是前期的输出偏低。看一下这个土猫拉回来沉默，一脚石头踢晕，漂亮，一口火。nice， 隐刺这个英雄前期去追对方，比如说像这个小 Y 这种英雄的时候，你会发现他的输出不够。然后，还有一个区别就是，暗影萨满，不是暗影萨满，暗影萨满去了。赏金这个英雄的体格特别好，而且他的移速快，所以这个是他为什么能够把对方这很多酱油单追，包括像 AA 啊，就是混冰魂这个英雄。像这个小 Y 这种英雄，像冰女这种英雄，都是可以赏金一级带一个毒球直接追死的。赏金现在可以一级直接追死很多英雄，因为它移速快。现在赏金初始移速325，我没记错的话，你带一个毒球，再加上你超高超好的一个体格，防御很高，赏金这个英雄。所以以后如果大家在打路人决斗，你发现对面有人用小 Y 这个英雄的时候，你就选一个赏金，我选一个赏金，你会很开心。一个平 A 一口火 ，Scala 这个龙骑现在的经济比对方这个女王还保持的好一些，反而一杀一死零助攻，现在这个女王是零杀一死一助攻。下路这里又是拉住了这个小强，但小强手里有一个皮啊，这里一个电 ，face 边这里开皮，转身一个穿刺 ，TP 能走吗？再继续往里钻，往上走，往上走，没有往上走，这波选择又继续往下走，然后选择一张 TP 也漂亮啊。这波 face 边对这个树林的研究还是比较透彻，这个位置的这个树林是最容易把人绕晕的一个地方，因为这个树林里边能跑的路特别多，就是你从这个里边进来，你可以绕到这边来。然后你甚至可以在这儿绕一圈，把这棵树吃了，然后重新从这个地方出去，也可以一直往下走，往下走这儿有一个出口，继续往里走的话，这边有一个口，然后这儿有一个口，然后你还可以在这个地方往里砍一棵树，然后继续往里边走，所以这个树林是特别容易把人绕晕的一个地方。现在剩下3800的经济，巨魔3500，龙骑3100。这个 CDY 的女王这场比赛这个经济保持的，她
他中路按说打龙骑不应该经济上面落后的呀，这个女王。这里白牛冲一手，队友来的人比较多，这脚石头虽然踢中了，但还是被撞到，再加一双叉，女王非常漂亮的一个大招打中两个人。这里土猫滚走，身上中了一个二级毒标，有可能要死吗？看一下，还好身上有一个灵魂泪，女王还是追过来了，依靠这个1300码的范围的一个 blink 强行追过来，完成一波双杀。以后我们这场比赛在初期，现在是把自己初期的这个劣势找回来了一些，起码这一波的击杀可以让这个女王的经济领先对方龙骑，领先了不少。这波双杀拿完了以后，这一波双杀直接给女王带来了超过500块钱的一个经济收入。白牛这里冲一下绝者，但是来不及了。IGB 这个时候选择的是一个四人抱团过来去推中路塔，小歪目前的等级还没有到6。这中路的一塔最后是被土猫拿到手里。老鸡身上的装备现在是一个相位加上一个吸血面具，看这个架势估计也是要出疯脸的架势。上路一塔这里 IGV 的这个小白到6级，第一波直接是选择拆上路的一塔，而且中路的一塔之前也是被这个龙骑变龙带掉，下路的一塔也是早早就推掉了，等于 IGV 在自己的酱油到6之前就已经成功的拆掉了对方两个外塔。那么这样游戏进行到11分钟的时候呢，对方的三个一塔全掉，下路这波没有塔防，但是来的人很多，看一下剑圣手里攥着是一个无敌斩的，对方的小枪给上一个穿刺，剑圣这个剑圣这波这脚石头踢上来，这小强看一下剑圣有没有机会去反打呢？等一下自己的队友，这波应该是有机会反打的。这里开一个转，对方小强过来是把这个蛇波这个棒子给 A 掉了，而对方 A 掉棒子以后也没有继续去追，还是只杀掉了一个土猫。那么人头数来到一个5-5。以后我们逐渐的开始把这个前期的劣势再找回来了，但是现在问题在于自己的塔亏的太多，三个一塔都没有了以后，在这个地图上的支援速度会变得很慢，能够带线的这个深度会变得比较差。这边的小强现在身上已经是有了一个秘法鞋，而且有900多的一个存款，这场比赛经济其实还算说得过去。外队的戴泽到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什么发育的空间，而且戴泽这个英雄跟外队就是其他擅长的英雄不太一样的，就是外队其他的英雄他会有一段时间是专门让他去刷钱的，就像现在这种情况就专门会有一小段时间让他去刷钱，但是这场比赛他这个英雄刷钱没有太大的用。这个开悟又是一个眼下开悟，这个眼马上到时间的时候开的悟，老鸡不知道有没有看到这个眼消失，如果看到这个眼消失的话应该是知道自己这个开悟在对方的这个视野范围内了。天辉军团是扫了一下下边，觉得对方有可能会从下边过来，但其实一红这帮人绕到了上路，进对方家的上路圣坛并没有找到人。来到上路一塔后绕了一圈也没有破悟，只有巨魔自己一个人是撞到这个塔破的雾。小强这个位置看到了对方这个开雾的这帮人，土猫滚上来破掉了很多人的雾，撒了一个粉也没有撒到，这波小强非常漂亮这个走位，小强这波成功化解了对方的一波开雾，而且自己也没有死，大招也没有浪费。
先生现在的经济优势比较小，装备方面，绝者这场比赛没有选择去出风脸，做的是一个相位单刀，然后直接出分身的一个路线。大叔，小歪适合四还是五？小歪这个英雄打四打五其实差不多。一般来说，他打五号位就行，因为，他的经济主要来源是推塔。土猫这波被对方两个人抓住，一个吼，一脚石头踢晕两个人，然后滚走吃圣坛吗？吃圣坛没死这波，而且在吃圣坛的同时选择了一张 TP。小歪这配合龙骑加剑圣，三个人又是拆掉对方上路的一个二塔。那么一 home 所采取的一个思路呢，是跟你换塔。虽然我是二塔换你一塔，但是你这个阵容毕竟是一个推进阵容，得定住对方的一个巨魔，看看这个输出，这里拉回来，这个巨魔没办法去选择 TP， 因为对方两个离子盾跟着自己，跑得比较快。龙骑的下一口火，这里加一个奔腾继续追，一口火直接喷死 NS。看一下这波反打，又是晕住了一个白牛。小强这位置在找位置去秒对方后排的这个小歪，漂亮！小歪直接被秒，但是土猫的这脚石头又是踹的非常漂亮，留住对方的白牛以后，这儿还有一个小强可以杀，一个神龙摆尾，再加上平 A， 那么这一波 Scala 的龙骑完成一波三杀，这样打下来的话，以后我们就血崩了这一波。如果只是死一个巨魔，自己没有交到其他人的话，还算是可以接受，但是又白白送了一个小强跟一个白牛，而只是换掉了对方的一个萨满。其实小歪这个英雄现在就是他火起来的原因，有一部分原因跟以前这个赏金火起来的原因有点像，就是他可以建立在不吃大哥经济的情况下，能够保证自己有一定的经济和装备。像赏金的装备资金的一个，就是赏金的这个钱的来源，主要是来源于这个标记，而小歪的钱主要是来于对于前期节奏推塔节奏的一个提升。哎，后排破雾了，插好一个针眼，这里留住对方外队的这个戴泽，这一波一口火，外队这里戴泽直接被秒。这 face 边这个地方没有不知道对方这儿有针眼，这里撒了一个粉，撒到了。就是小歪的蛇棒是团队提速很好的一个装备，尤其是推进的速度，所以他的经济来源经常是发工资，打盾发工资，然后拆塔发工资，而且在这个拆塔的过程当中，他的这一个大招所带来的一个清兵的收益也是非常不错，所以这个英雄现在就是跟着喝汤的能力比较强，跟赏金一样，赏金也是一个跟着喝汤能力比较强的点。他们两个人的区别在于赏金的优势建立主要是源于游走，小歪的优势建立主要是源于这个战线保人，这是这两个英雄的一个缺点区别。这个主要是看你队伍的一个强调的是什么，强调游走的话，那么这个赏金优先级高一些，强调对线和推塔的话，小歪肯定更强一些，看思路。这里过来，哎，看一下 face 边这个位置，一个双叉非常漂亮，白牛撞一下后排的这个女王的大接的很漂亮，土猫一个大招完了以后，小歪这里是拉了一下对方的女王，但是也是被对方所有的人追上来直接干死，这里土猫踢一脚石头接着往家滚一下，那么这一波接触下来，一 home 是杀掉对方的一个小歪，但是自己其实交掉了很多的技能，包括女王的大招，包括这个巨魔的大招等等，所有的技能全部都交掉，只杀掉一个小歪。一 home 这个阵容关键问题实际上还是在于一 home 阵容怎么去解决对方抱团的推进一会儿，因为现在这种小规模的接触 IGV 并不是他们真正发力的点。一 home 看看是能不能够在对方的人到达指定位置之前把对方的给打掉，就不要让对方在自己的塔下开团。
你土猫被白牛和小强两个人找到，哎，这个黑贤这也给上一个拉，加一口没啃，救下来一脚石头踢中了小强。土猫滚过来见证无敌斩，带走白牛以后，这儿还有一face边的小强。中路的阿尔塔也已经是被龙骑加上这个小歪的蛇棒推掉。这场比赛一后面感觉是要翻车的呀，这个一后面翻车的可能性很大。这场比赛不过一后面现在就算输给 HB， 也不能，我可能说翻车不太准确啊，可能要输是比较正常的。因为这场比赛一后面这个阵容确实顶不住对方的推进，而他们在人头数上面也没有占到优势，大哥的经济也没有明显的优势。 IGV 依靠着自己这个推塔所带来的一个经济优势现在好像还没有体现的太多，而且防御塔的数量上面其实他们领先的也并不是很多，自己下路二塔也已经没有了，上路跟中路的一塔也已经都掉了，等于塔现在其实就领先一个。可问题就是在于一会儿 IGB 上高怎么办，我现在就在想一后面怎么守这个高地，我现在看不到任何他们守高地的可能性。他们能做的最好的选择是在这个对方上高决定上高之前巨魔把 BKB 做出来，然后依靠小强这个预警系统找到对方的人提前集合的地方，然后自己的人依靠 BKB 冲进去强打，就把战场把对方小歪的蛇棒让他插在野外，哪怕我插上你插完这个大招以后我所有人往后撤都可以，我所有人往后撤我这波团战我打不赢你我不打都可以，但是我一定要让你把这个蛇棒插在外面，一旦让他对方把这个蛇棒插在自己的高地上，这种团你就是必须要接，一旦你要被迫在自己的高地上面接对方插着蛇棒的团，这个比赛离输就不远了。不过好在这场比赛这个小歪没有之前我们看到老干爹那场比赛的小歪那么肥，那场比赛小歪也是比较早的做出了一仗，像这场比赛这个小歪买了很多的这个辅助装。这个小歪你看小歪一旦把蛇棒插上来，剑圣把棒子立下来，你这个时候就很难，你这个时候你就真的很难打了。这白牛冲了一下后排的这个土猫撞了一下，不过没什么效果，就这种情况就属于是你没法接这个团，这个下路高地塔直接被拔掉以后， IGV 这帮人可以直接抱头回去拆你的圣团，这里跳过来反打 MS 直接找到第一个人以后被博藏救一手，剑圣开始转还在往前追 face 边，这波还是被砍死了，还是被砍死了。这里土猫拉过来一个沉默，再给上一个拉墙，龙骑跳过来接着给输出，剑圣已经完成一波双杀， Scala 又是吐死了一个外队的戴泽，这波还剩三个小蛇棒在这个地方非常开心的在输出。那么巨魔选择了买活，不过这波已经是于事无补了。就这个上高地这种阵容拿出来以后，外队这场比赛这个 BP 也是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没有考虑怎么去解决对方的这个推进。其实解决小歪的推进有一个非常简单的处理方法，就是拿一个火枪就行，就是对方如果要硬推你这条线，你拿一个火枪就行，往这儿铺一个流线弹，铺一个流箭弹，对方的这个龙骑用不出来跳刀，不可能马上突到你的脸上。对方只要没有发条这类英雄，没有屠夫这类英雄，你拿一个火枪站在后面踏踏实实去输出，他不可能硬顶上去打的。火枪甚至可以在对方远程英雄的攻击范围之外直接把你剑圣的这个棒子给你点掉，如果你的棒子进入到能够加血的范围以内，我就可以把你的棒子给你点掉。就是火枪出一个引刀，或者火枪直接出一个大推推，站在很远的地方就点你的英雄，点你的英雄，你英雄往后退我就点你的蛇棒，只要这样守下来两波，这个火枪的节奏就很好了。外队的这个阵容就是一后拿出来的这招阵容体系，应该是想的我利用小强去外面开视野，然后利用白牛的一个冲去破坏对方的阵型，然后依靠这个 BKB 的巨魔和 BKB 的女王两个人直接冲塔，直接冲阵，冲到你的脸上以后不让你有机会把这个技能插在我的高地上面，然后把你直接打崩。但是没想到正面团没打过，几次接触都是以失利告终， MyGV 这波直接上来高地的话就彻底挡不住了，完全没有任何的 AOE， 也没有远程英雄可以去拆蛇棒，这个比赛就没法打。剑圣相位分身斧加上散失
龙骑现在是 BKB 跳刀加臂章，可以直接三路了。其实已经那个龙骑的 BKB 还没有开，十秒 BKB 在手里，剑圣的棒子也还在，龙骑满级的龙族血统护甲高达33点，扛这个塔基本没什么压力。你别让剑圣扛啊，我的大兄弟！这里一套技能直接秒，小乔被秒掉以后 ，CDY 开 BKB 直接来到这个后排，想要去秒酱油。一个大招效果不错，但是正面被对方的一个拉墙打出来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白牛选择买活，这波巨魔被给上了一个薄葬以后再加一口血，还是被龙骑一口火拿到三杀。那么这里外队打出了 GG。那这样的话，恭喜 IGB， 这场比赛可以说是兵不血刃，直接拿下了比赛。还是阵容上面的差距太大了。这个阵容就是 IGB 的这个阵容，其实今天我们已经看过一次了。在这种阵容的情况下，你不去处理对方的这个推进，自己也不去拿出来足够多的这个爆发和团控。其实打这种推进阵容还有一个思路，就是拿团控。类似像这个潮汐啊、马格纳斯啊等等这类团控，就是我提供一个视野以后，比如小强提供一个视野，然后这个时候我拿团控上来打你的先手，或者拿一个沉默，我就拿一个沉默，然后配上自己的队友，比如说像女王，比如小强，比如白牛。就像这个阵容，如果把外队的这个戴泽换成一个沉默的话，那么这个团战打的时候，应该是小强只要在外面逛街看到对方的人了，这五个人开始抱团准备推了，那么我直接白牛随便找其中任何一个人冲都可以。白牛快冲到的时候，女王过去直接跳进去以后给技能，然后沉默接一个大招，巨魔冲进去给输出，对方这个时候是没有还手之力的。你用最短的时间把对方的酱油给秒掉，因为对方酱油都很脆，用最短的时间秒掉对方的酱油以后，对方这个团是接不了的。但是这一场比赛以后，由于前期的一个对线不利，也是导致自己的可以说这场比赛就是前期对线太差啊，导致自己在中期的时候或者是中前期的团战打不过对方，没法去开正面团，也是输掉了比赛啊，挡不住对方的推进。好了，这场比赛给大家去录到这里，也是总结到这里，咱们稍事休息，一会儿给大家带来下一轮的比赛。那么在这一轮的比赛结束以后，IGB 是获胜，那么这样的话 IGB 的战绩就来到了5胜2负，那么暂时是排在全部的队伍的当中的第一名。那么下一轮的比赛呢，是老干爹对战老飞扬和 VG 对战 Team Max 的比赛，那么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给大家去跟这个老干爹对战老飞扬的比赛。好了，这场比赛先到这儿，我们下场比赛再见。